我就觉得，我会不会准备的有点太过了？好像搞得大家都有点尴尬。你随心而为的自我解放，却有着一时激起千层浪的威力。谢谢。导致有人主动躺枪。就是我觉得，弟弟他们家就是很舒适的一个状态。谢谢各位。谢谢。追求完美，对自己高要求的你，这一幕是不是很熟悉？你是不是也经常想太多？我就觉得，我会不会准备的有点太过了？被外界信息所困惑，我就觉得会不会让人家觉得太有压力的，太有负担感了，好像搞得大家都有点尴尬。稍有不慎就会触发内心敏感的弦。然后包括当时说那个跳舞动作，还有那个节奏的时候。别慌，高要求的你有着无与伦比的天赋，高敏感。心理学教授伊兰·阿伦认为，高敏感是一种天赋，当你正确地利用自己的天赋，将大大促进你本身的特质和优势的形成。就是最开始我只是想说，就是差不多就行了，但是可能一种本能吧，就是我平时对工作的时候也是特别严谨，我只想把这个东西做好。尽情展示你的天赋吧，来吧来吧。太厉害了。